平凡的一天也藏着不期而遇的温暖。沈哥的相机突然坏掉，一路狂奔冲进巷尾的陈氏维修店，因为急着给刘妈拍照片，求陈叔帮忙。可陈叔说要修3天，沈哥急得直跺脚。等他隔天再来，店里只剩陈叔的孙女小雨。原来陈叔知道他急用，连夜把相机修好了，还特意让小雨等他来取。沈哥拿着修好的相机，心里暖烘烘的，反复叮嘱小雨，明天一定要让陈叔来收钱。这巷子里的一次举手之劳，看得心里暖烘烘的。